Where are you going? I go Penang. Penang. Hello, 我们现在要去 Penang 咯。早上起来到现在都还没有吃东西，肚子很饿。所以现在呢，我们去怡保，先去怡保停一停，吃个早餐。因为我女儿这个时候她是学校假期两个星期，所以我们去假期玩玩一下。现在我们要继续去 Penang 的路程哦。Parking 这一层呢是没有电梯的，所以我们的行李要很麻烦，走着楼梯拖上去。一定，如果你们要来这个 Jan Hotel 呢，你一定要在大门口 lobby 这里把车停在这里，然后先下行李，那之后你们才去停车。那我们第一次来不知道，所以现在就麻烦。那我们先去 check in。好，现在我们去看看。我们先看看他的洗手间。齐全，是一个战士的 shower bath。 这里是一间 club room 呢， club room 我喜欢它 benefit 是我们可以免费进 lounge 那边吃东西啊，喝东西啊，然后等一下五点啊可以有免费的啤酒可以喝。这里是一些咖啡啊茶之类的。我们看他的床，一张king size 的床，还蛮舒服的格式。然后这里就看到海了，那边永远就是海。妈咪拍妈咪，拍妈咪啊，可以拍妈咪。拍爸爸。You don't want to go out shopping? I don't want. What you want to do here? So you want to sleep here? I want to jump. You want to jump? How you brush it?
toothpaste. Toothpaste, you want toothpaste? Yes. I already give you toothpaste. You brush now.